很多人喜欢传统诗词，觉得诗词能在忙碌的中带来平静。歌手齐豫也对诗词情有独钟，以他优雅的歌声诠释古诗，被粉丝赞誉是天籁之音的歌手齐豫，认为在快节奏的时代里，传统诗词可以让人放慢脚步，欣赏身边的风景。歌手齐豫，因为诗词，我觉得比较吸引我的地方，是因为它是很浓缩，用几个字就能够表达一个意境，表达一种心情，甚至一个的形态。那这次也算是很少数的哦，尝试古典诗词演唱。要诠释的古诗词，不少观众耳熟能详，但是齐豫要用歌声演唱，也让很多人拭目以待。齐豫演唱：春有百花，秋有月，夏有凉风，冬有雪。莫将闲事挂心头，便是人间好时节。春有百花，秋有月，夏有凉风，冬有雪。莫将闲事挂心头，便是人间好时节。莫将闲事挂心头，便是人间好时节，便是人间好时节，好时节。齐豫柔美优雅的歌声，带来听觉享受和心灵平静。北京师范大学教授康震：天下之事无非天晴和天阴两种，都是好天气，只要你的心里没有闲事，没有挂碍，那就是最好的心境，这是人生的真谛。这是对待的一种方式，借由齐豫的演绎来诠释和品味这首古诗所要传递的本质。